血海流、黑珊瑚。科技很護與浸泡對身體的危害的科技處理方式及其危害。1. 化學染色浸泡處理常見手法，使用工業染料如苯胺染料、高錳酸鉀、鹼性層等浸泡，偽造腦包漿或鮮豔顏色，用紅茶、普洱茶煮泡，模仿老貨的深褐色。雙氧水過氧化氫漂白，將黑色漂白成金黃色，健康危害。皮膚過敏、紅腫、素癢、起水泡，嚴重者潰爛、重金屬中毒，染料中常含鉛、汞、鉻、鎳等重金屬，長期接觸滲入皮膚，導致頭痛、噁心、脫髮、致癌風險。部分工業染料是致癌物，長期接觸增加患癌機率。皮膚色素沉住，接觸部位變黑、變粗糙，形成難以消退的色斑。2. 注油泡油處理常見手法，高壓注油，用專業設備將油脂強行壓入珊瑚內部，模仿高油性。油脂浸泡，浸泡在核桃油、橄欖油或工業油中提升光澤。石蠟浸泡，注蠟，通過浸泡或高壓將石蠟注入，形成包漿膜，健康危害。皮膚封閉，油脂堵塞毛孔，影響皮膚正常呼吸和代謝。接觸性皮炎，工業用油含化學添加劑，引發皮膚炎症。過敏加重，油性物質吸附灰塵和細菌，加劇皮膚問題。呼吸道刺激，油脂揮發可能被吸入，刺激呼吸道。3. 強酸強鹼處理常見手法，使用鹽酸、硝酸等強酸浸泡，去除雜質，製造風化效果。用氫氧化鈉等強鹼輔助處理，加速雜質分解。宣洩處理，製造表面風化紋理，模仿老貨特徵，健康危害。皮膚腹瀉，強酸強鹼殘留刺激皮膚，導致紅腫、疼痛，嚴重者潰爛。化學灼傷，接觸破損皮膚，引發深度灼傷，合緩慢且留疤。重金屬釋放，酸處理會使珊瑚內部重金屬如鉛、鉻更易釋放，增加人體吸收風險。長期毒性，殘留的酸性物質持續刺激，降低皮膚免疫力。4. 覆膜鎂注膠處理常見手法，在質地疏鬆的黑珊瑚表面塗覆樹脂膜，增強光澤和耐久性。對漂白後的珊瑚進行有色覆膜，改變顏色。用工業膠水填充縫隙，增加重量和硬度，健康危害。化學物質釋放，樹脂和膠水中的甲醛、苯等有害物質緩慢釋放，通過皮膚吸收。過敏反應，接觸部位出現紅斑、素癢，嚴重者引發全身過敏。呼吸道風險，佩戴時貼近身體，釋放的揮發性有機物被吸入，刺激呼吸系統。皮膚潰爛，部分工業膠含強刺激性物質，接觸後導致皮膚潰爛。2. 具體健康危害詳解。1. 皮膚系統危害，接觸性皮炎最常見，表現為佩戴部位紅腫、素癢、丘疹，嚴重者形成水泡、滲出，皮膚色素沉住，接觸部位變黑、變粗糙，特別是染色處理的血海流。染料中的重金屬會導致局部皮膚永久性變色。皮膚潰爛，強酸、強鹼或劣質工業膠殘留可導致皮膚腐蝕、潰瘍、合後留疤。局部感染，處理過程中可能引入細菌，加上皮膚屏障破壞，而引發繼發性感染。2. 重金屬中毒風險，化學處理後的血海流常殘留以下重金屬，長期接觸可引發中毒。重金屬主要來源健康影響：原染色劑、工業塗料、頭痛、腹痛、貧血、神經系統損傷、智力下降、控某些紅色染料、防腐劑記憶力減退、失眠、情緒異常、肝腎損傷。鉻、鎳強酸處理劑，染料皮膚過敏加重，致癌風險增加。新天然成分加化學處理皮膚病變、消化系統障礙、癌症。特別警示：重金屬在人體內蓄積性強，
即使停止接觸，仍會長期危害健康。3. 全身健康影響。呼吸系統。佩戴時貼近頸部，化學物質揮發可被吸入，引起呼吸道刺激、咳嗽、哮喘加重。消化系統。通過皮膚吸收的毒素進入血液，影響肝腎功能，導致噁心、嘔吐、腹痛。免疫系統。長期接觸低劑量毒素會降低免疫力，使人易患感冒、感染性疾病。生殖系統。部分化學物質如甲醛具有生殖毒性，長期接觸可能影響生育能力。孕婦佩戴可能危害胎兒。致癌風險。處理過程中使用的某些化學物質如苯胺類染料是明確致癌物，長期接觸增加患癌機率。3. 特殊人群的高風險警示。1. 孕婦和哺乳期婦女。化學殘留物可通過胎盤進入胎兒體內，影響胎兒發育，增加出生缺陷風險。哺乳期佩戴可能導致有害物質通過汗液進入乳汁，影響嬰兒健康。2. 兒童和免疫力低下者。兒童皮膚更嬌嫩，吸收率更高，風險是成人的2到3倍。免疫系統較弱者接觸後，過敏反應更嚴重且持久，恢復時間長。3. 皮膚疾病患者。濕疹、皮炎患者佩戴會加重原有病情，延長治療期。皮膚有傷口者接觸化學物質直接進入血液，中毒風險大增。4. 如何減少危害。1. 購買渠道謹慎，選擇信譽良好、能提供天然證明的商家，避免旅遊景區、夜市等非正規渠道。2. 簡單別方法。開水測試，染色血海柳遇熱水會輕微掉色，水呈淡淡彩色。酒精擦色，用棉簽蘸酒精輕擦，染色品會留下染色痕跡。觀察紋理，天然血海柳紋理自然流暢，化學處理品紋理往往過於均勻，不自然。3. 正確使用習慣。新購買的血海柳先用中性肥皂水清洗，去除表面可能殘留的化學物質。佩戴後及時清潔，減少化學物質與皮膚長時間接觸，避免與化妝品、香水、汗液長時間接觸。這些物質會加速化學殘留物釋放，出現皮膚不適立即停用，並就醫。5. 總結：血海柳黑珊瑚經科技很活處理後，殘留的化學染料、重金屬、強酸強鹼等物質會通過皮膚接觸進入人體，引發皮膚過敏、重金屬中毒、免疫力下降等健康問題。長期佩戴甚至增加致癌風險，特別是孕婦、兒童和皮膚敏感人群，風險更高。強烈建議購買天然未經化學處理的血海柳，或選擇其他安全材質的飾品。健康無價，莫讓美麗成為健康隱患。